好，同学们，这一课我们来学习一下加深和减淡工具。首先是加深工具，加深工具在我们的这里。选中加深工具后，我们可以右键点击它，看到它的组里面还分为减淡工具与加深工具。首先我们选择加深工具，它会形成一个画笔大小，我们同样可以通过我们的方块键去控制它的一个大小。这边控制到一个合适的大小以后，我们这边曝光度给它调个适中的范围50%左右，这里选中间调，我们将它给我们的人物涂抹一下，可以发现它的皮肤就被我们加深了。加深工具可以适用于给我们的各种颜色进行一个加深的一个处理。好，然后是我们的减淡工具，选中我们减淡工具，同样的操作，控制画笔的大小，我们将它的牙齿给它涂一下，这样的话它的牙齿就变白了。这就是我们加深工具与减淡工具的一个操作。好，边缘会发现有这些模糊的地方，我们把这个边缘给它调柔和一点。我这边先撤销一下，Ctrl+Alt+Z 撤销，然后调完柔和，调边缘硬度调到0以后，我们再重新给它继续进行一个涂抹，这样的一个效果就达到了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加深工具与减淡工具的一个使用。